现在美军是几大司令部和基地集体沦陷啊。首先是五角大楼出现了37个确诊，正副防长都被隔离，其次是驻欧洲美军陆军司令部也危险了。据美国星条旗报报道，美国陆军9号宣布，在最近举行的一次会议上，美国驻欧陆军司令克里斯托夫·卡沃利中将可能接触过病毒。位于德国威斯巴登的美国驻欧洲陆军司令部已经有多人被隔离观察。美国海军在西海岸最大军事基地圣迭戈基地也出现了确诊病例。美国太平洋舰队水面舰队司令官理查德·布朗少将则发誓，采取一切可能的手段来保护太平洋舰队的安全。最近，美军在官方推特上表示，美军驻那不勒斯部队也感染上了病毒，而意大利的美军基地是美国欧洲驻军的核心区域。美军的地中海第六舰队的驻地就在这里，以及美军位于欧洲最大的空军基地也建设在意大利。而在欧洲参加军演的37000美军也被困。在欧洲的美国海陆空军已经进入到瘫痪状态，非常缺乏隔离驻地、医疗设备，甚至口罩都缺乏。而且现在欧洲各国开始封国、关闭边境，美军也是进退两难。据媒体援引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日前报道，美国卫生部向俄罗斯求购口罩被拒绝，俄罗斯解释称其自己使用还不够，美方被拒后称俄罗斯人心胸太狭隘。俄罗斯是口罩扔了也不卖给美军，毕竟在欧洲的数万美军唯一的目标就是俄罗斯本身。美军第六舰队、第七舰队驻日本、驻韩国各个部队和基地都已经出现了病毒，现在可以说美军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病毒源。关键是美军这些基地都没有隔离设备，都是大型军营，而且缺乏独立隔离设备，因此美军现在正在紧急建设隔离房屋为美军隔离使用。在欧洲，在德国、波兰等国有75000美军，在意大利有13000美军，在英国有12000美军，在比利时、西班牙、葡萄牙有3000多美军，在欧洲一共有10万美军。美军军演已经全面停止，都停留在军事基地，真是纸里包不住火啊。现在美军已经变成防疫重灾区，在美国国内也是如此，百万美军都待在军事基地里，只有美国国民警卫队出来救灾、修建隔离区、帮助运输补给品。在美国，美国军队是不参与地方救灾的，除非是非常巨大的灾害，一般情况下都是美国国民警卫队救灾，因为美国国民警卫队服从于美国各个州的州长指挥，是本地子弟兵。美军和美国国民警卫队的性质不一样，在海外也一样，美军极少参加救灾行动，现在也是待在军营自我封闭，哪怕是盟友遭难，也是谁也不管。